涡轮洗衣机和滚筒洗衣机到底哪个更好？它们之间又有什么区别？同样是甩干衣服，涡轮洗衣机脱水时震得满地跑，滚筒洗衣机却安安静静纹丝不动。它们转速差不多，衣服都会堆在一边，凭什么差距这么大？答案不在电机，不在桶，而在一个大多数人完全想不到的地方。先说一个颠覆认知的事：洗衣机其实洗不干净衣服，洗衣机本身没有任何去污能力，它只是个出力的机器。真正把污渍从纤维上剥下来的是洗涤剂。那洗涤剂凭什么能对付油污？油和水天生互相排斥，清水冲100遍，油还是粘在纤维上。洗涤剂分子结构很特别，一端专门抓油，一端专门溶水。抓油的那端主动插进油污里，像钉子一样把油污从纤维上撬松；溶水的那端把油污整个包裹住，随水流带走。没有洗涤剂，光用水泡再久也没用，就是这个道理。还有一点，水温越高，衣物纤维间隙撑得越开，洗涤剂更容易渗进去，油脂更容易软化脱落。所以洗衣机有没有加热功能，洗涤效果差的不是一点半点。现在来看涡轮和滚筒怎么洗衣服。涡轮洗衣机底部有一个圆盘，通电后不停正转反转，带动整桶水和衣服来回翻腾，衣服互相碰撞摩擦，洗涤剂反复穿透纤维，污渍就这样被带走了。方式粗暴但有效，洗涤力是两者里更强的。代价是衣服磨损快，用涡轮洗了几年，领口袖口总是最先起球，就是这么来的。滚筒洗衣机逻辑完全不同，内桶横着转，桶壁上有几个凸起，转动时把衣服带到高处，衣服自然落下，砸进水里，再被带起来，再落下。这个动作在模拟什么？河边洗衣的人，衣服搭在石头上，举起棒槌，一下一下锤。滚筒洗衣机做的就是这件事，只不过换成机器，整桶衣服同时进行，动作温柔，衣服损伤小，用水量比涡轮少将近一半。但滚筒洗衣机有个结构，很多人用了好几年都不知道，它里面有2个桶，放衣服的叫内桶，桶壁密密麻麻全是小孔，负责转动，外面套着一个更大的外桶，不转专门装水。洗衣时水先进外桶，再通过小孔渗进内桶接触衣服。这就解释了一个很多人觉得奇怪的事：为什么滚筒洗衣机启动后门打不开，外桶装满了水，门开在侧面，一开门水直接冲出来，地板全湿，所以门必须锁死，等水排完才解锁。那机器怎么知道水加够了？靠一根气压管，一端连外桶，一端连压力传感器，水位越高，管理气压越大，传感器读到数值就知道水够了，全程不需要人看着。洗完之后进入最关键的环节，甩干。内桶转速飙到每分钟1200转，湿衣服被死死压在桶壁上，水分被离心力甩出去，通过小孔流进外桶，排水泵抽走。但问题来了，衣服吸饱水之后不会均匀分布在桶里，一条牛仔裤，一件厚毛衣全堆在某一侧。你见过汽车轮胎做动平衡吗？轮胎稍微偏一点重量，高速行驶时方向盘就抖，车身就震。洗衣机里比这严重的多，一团吸饱水的衣服偏在一边，每分钟转1200圈，产生的偏心力足以让整台机器在地板上移动。这不是夸张，这是真实会发生的事。那滚筒洗衣机怎么解决这个问题？答案就藏在它的重量里。同等容量的滚筒洗衣机比涡轮重将近1倍，这些重量不是白来的。第一层弹簧悬挂，内外筒组件被上方弹簧吊着，不是焊死在机身上的。桶体受冲击可以在一定范围内晃动，不会把震动直接传给外壳。第二层阻尼器装在桶体下方，桶体每晃一下，阻尼器就被压缩一下，把震动能量转化成热量耗散掉，不让桶体越晃越猛。第三层配重块，工程师直接在外桶上固定几块大铁块，加起来重达好几公斤。桶体越重，偏心衣物想把它甩动就越难，就像推一块大石头比推小石头费劲得多。3套东西同时工作，才撑住了高速甩干时那股偏心力。还有一个细节，甩干前机器会先低速转几圈，不是预热，是在检测衣服偏得有多严重，偏得太厉害，机器会暂停重新转动，把衣服抖散，确认失衡可接受，才慢慢提速。否则再好的减震系统也有扛不住的时候。所以涡轮和滚筒到底选哪个？涡轮洗涤力强，价格低，适合棉质厚实的日常衣物，但磨损大，用水多。滚筒洗涤温柔，省水省电，可以加热，适合羊毛丝绸精细衣物，但价格高，洗一次时间更长。没有哪个更好，只有哪个更适合你。一台洗衣机背后是3件事同时在跑：洗涤剂把污渍从纤维上剥离，滚筒让衣服反复翻滚冲刷，弹簧阻尼器和配重块把偏心震动死死压在机器内部。它真正替代的不只是你的双手，而是洗衣服这件事里所有又累又烦的动作。你现在用的是涡轮还是滚筒？用了多少年了？评论区聊聊，说不定能帮到正在纠结的人。